这看不到我赔。俺们来这么多呢？怎么的？你不要问多少，你不要问多少，咱来评我理。来，给我来这来。你看，这俺不是出去几天吗？这就饿死了，俺们非让我赔，我想怎么能让我赔呢？又不是我给俺喂的，可是的。你不赔谁赔？我赔，那你看，那我那鸵鸟死了，我那鸵鸟死，我找谁赔？那我找谁赔？你得赔我鹅，我不愿意给你出去，你非叫我给你出去，我要给俺喂，我这鹅都能死了吗？你不赔谁赔？你这俺哥赔，那俺哥给俺喂的，我找不着他，我说给你出去，你都得赔。你看这样的，你看这样可讲不通，你不讲理，我不是还不讲理啊？我都是理，对，俺妈你都是理哈，都确实该往俩赔的。过来年逢节我再给你买几个回来哈。我那鸵鸟死了，我那几百块钱，那我找谁干？你该找谁赔找谁赔，你还给你喂，你找谁赔？你得赔我的。你看，心脏大还搁这睡，你怎么好意思睡的？我说实话，你看这你还干嘛呢？干什么的？你那鹅你怎么喂的？鹅喂死了啊！俺妈的鹅喂死我都不说了，我那鸵鸟也给我喂死了。我说一个鸵鸟蛋几百块钱，你哪个蛋喂的你是？那死怎么弄？我一天3顿1顿不吵。俺妈现在找我赔，我找谁个？现在你赔着。你怎么讲话？你那么轻的，我赔着，我花钱求你给俺喂的。鹅喂死了，你是一点责任不担吗？你现在是？我这只负责喂它，死活我也管不了。有道理啊！你这还管轻巧了？你这是个，我不是管那事，你这特闲。没有，什么没有？他妈是耍赖还是的？都是这现在就是法治社会，你现在也不讲理还是的？我给你讲什么理？哎呦，俺哥都这样了，他都那一说的，你别给他一般见识。不是他，你我实话，你要不要你乱说？我实话，你怎么弄？家里边你给俺几天弄的几杯狗条的？你现在是？我这不照顾管你了吗？什么照顾管你搞你呢？这刚你不下崽了吗？正在坐月子嘞，我这忙前忙后的，你以为我轻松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这赶紧下崽了吧？搁哪了？我一看，搁咱柜子下面了。搁这屋了是吧？看看哈，先下几个？我开动看看。搁哪里了？你进来，搁哪？那个柜子底下了。哎呦妈！他搁这柜子底还是你伺候吗？你几天来看几遍？哦，还能弄出来？哪有几个？这喜事咱必须得庆祝啊！得庆祝。干嘛呢？哎呦，他来了，你看赶紧来了。听那小孩显了，你看进去了。我看看，还出来了吗？要不？爬出来了，我爬出来了，有黑牛。哟，哎呦，有黑牛了。你因为小宝都这样，你不能去看他，你看到他妈都要给他分好，换另外一个地方。你换地点了？嗯。走吧。阿妈，干啥？那个咱大办，咱从哪边出来？咱从哪边出来？办什么呢？那个你赶紧不送了吗？赶紧送他哪儿了？咱今天咱必须得大办。讲点少脑话嘛。啊，哥俩，赶紧说点大办什么的？咱如果说咱是弄点礼钱，咱收点份子钱，哥俩，咱收点份子钱。这个店想钱想没了都。不是想，咱这样，咱不大办，咱这样，咱就是说，咱杀个鸡翅，咱毕竟是喜事，咱得喝一下子，咱得庆祝一下子，哥俩。杀鸡管，咱光鹅买来，我早杀鸡。哦，这鹅这马上天都黑了，这鹅你啥买这鹅这些？啊，这咱不可搁网上买啊，你搁网上给我买。哦，搁网上我鹅买过来咱就杀鸡啊，把鹅买来我都杀鸡。来，鹅我买，简单，咱这次咱买多少？哎，咱买20只吧。 20只买那么多吗？我的妈嘞！你100喂着100死了，你都死100了，还剩10只了，是吧？是不是？要不然咱就买20只，咱多买这个，让妈开心开心。行，哎，走。